昨天一个老人家咳嗽的，然后他说了很多的症状，我给他进行了诊断和处理。但是呢，我发现一个问题啊，引起我注意的并不是这个老年人，而是他陪他一起来的他的女婿。一看这个样子，脸色黑青，而且一看就是睡不醒的样子。然后我就说，你这个陪侍来的人需要关注的，那个老人家反而不是很了解的。他这个女婿什么问题呢？我估计他是一个睡眠呼吸暂停，是严重的打呼噜。他那个样子很典型，来了以后一看，眼圈是青的，嘴唇是紫的，就是这样昏昏欲睡的。那打呼噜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？因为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会出现一个上呼吸道狭窄或者阻塞，就好像睡觉的时候被人掐住脖子一样。这样的话就会使他的睡眠结构严重的受损，这样他睡眠的话质量就很差，会出现白天的困倦。虽然他有睡觉的时长是足够了，但质量比较差。另外，在睡觉的时候掐住脖子以后，血氧就掉下来了，他会有个反复的间歇性低氧，这样造成他的缺氧，嘴唇紫干，就好像每天晚上就到高原去走一趟一样。所以这种病人的话，他是很典型的，一眼就能看出来。那他有什么危害呢？因为你想想，你睡觉的时候，每隔几分钟就会被人掐脖子，这个时候呢，一晚上处于一个慢性的应激状态，这样呢就会出现夜间的血压、血糖、血脂的升高，这样的话就会使心脑血管的发病率明显的增高，所以这种病人是需要积极处理的。发现这个问题以后，我和家属进行了沟通，然后呢，他也很认可这个问题。他老婆说：“哎，这和他睡觉晚上很有压力，晚上睡着睡着这个呼吸就停了，这害怕把他给憋死了。踹一脚反过来以后，他老婆就能安心的睡一会儿，所以他老婆是很辛苦的。他张开嘴一看，他的口腔狭窄的比较明显。后来呢，我就给他规律的诊断和治疗，我要让他做睡眠监测，要做胸部 CT，要做肺功能等等，为他的诊疗做了这些工作。接下来呢，诊断清楚了，给他相应的治疗，那么他就会得到比较好的效果。所以大家要注意，打呼噜是个问题，大家一定要注意。经过治疗以后呢，效果也是比较好的。所以大家如果有以下的情况，比如说出现晚上睡觉打呼噜、有呼吸停、白天犯困、血压、血糖高，出现一个心脑血管方面的问题的话，还是尽早到医院看，会更好一些。